好，来，同学，看看我们的目次的部分了哈。同学，我们依然呢是在第一章了。那么呢，第一章啊，就在这个所谓的行品的部分哦。那同学，我们是停在这里的哦。那同学，我们稍微就看一看了哈。上个堂课大概是有讲到什么内容了哦。这个老师在宕机啊，好，给我一下啊。我这个 PDF 档了，有点老师在宕机，然后。今天呢、啊，很多东西跑得很慢啊，不知什么原因啊。好，来，同学看一看呢、啊，在上一堂课的时候啊，大概我们有上到哪一些？那么呢，就是在这个小大地了，主要是谈这个愤恨、狂牵、脑残啊、副高害了。那么在上堂课的时候啊，这一些、啊、的定义啊，就是啊，关于这个愤恨呐、啊，他这边这个扎比的新论呢、啊，跟我们佛光大辞典有出入了。那时候记得做了一些增补，大体上恨呢、啊、是会记着那个愤的情形来的哈、哦。然后他多聊一些高啊，师傅做些比对，那么完了啊，最终还是做自我检讨和自我检视了。然后呢，这些全部啊都归类为什么？就是小大地了。那么在上堂课的时候啊，我们有做啊，就是四句啊，巴卢凯蒂的四句，然后通过这一个啊，来反转啊，不对的观念啊，因为啊，一般上啊，很多时候这种不对的观念啊，会造成我们很多这些负面的情绪的，所以负面的情绪你帮他可以平息下来，你也会滋润呢、让你的思考更正面那么呢，这些技巧值得学习，因为有时候啊，佛教偏重感受啊，慈心观感受。但是啊，有时候啊，光靠个方法不见效的必须要可以啊，自己去常常质问自己的观念有没有啊，它不对，去怀疑它，过后把它反转过来，把它变成正面的句子，然后过后那个人呐、啊、他就跟着反而变成好起来这样所以希望同学啊日后需要的时候可以运用。然后我们就开始今天呢、新的章节的部分这十种心法来请陈玉兰读一读了。陈玉兰有请。这十种心法总称为小烦恼大地法，因为它们只在一部分有烦恼的心中存在，不在一切有烦恼的心中存在。在佛教的修行这次道次中，这十种心法只能在修道中断除，不能在见道中断除。这十种心法只与第六意识相应，不在眼耳鼻舌身五岁中存在。上述十种心法的行为方式互相冲突，所以不能在一心之中同时升起。如果心中出现了其中之一，其他心法就不再出现。问：大地法、善大地法、烦恼大地法、不善大地法、小烦恼大地法，互相之间有什么区别呢？好，可以停一停啊，那个行，让竞标接下去读答。答：一切心法都可以分成为四种，即善法、不善法、名无记法、不名莫无记法。其中性质善的称为善法。性质不善的称为不善法，不能以善恶为标准加以区别的是无记法。无记法中有些能遮隐圣道的升起，称隐没无记；有些不会遮隐圣道的升起，称不隐没无记。
在一切心法中，大地法包括上述四种。善大地法中只有善法，烦恼大地法中有两种，一种是不善法，一种是隐没无记法。不善大地法只有不善法，小烦恼大地法中妄现高等三者有两种，一种是不善法，一种是隐没无记法，其余七种全都是不善法，这就是大地法、善大地法、烦恼大地法。不善大地法、小烦恼大地法之间的区别。好，感谢。接下来我们消化这一段了啊。好了，可以 Zoom 举手表态了，各位同学哈。啊，今天15位同学上课哈，大概6位就过半了。
同学啊，如果你熟悉啊，是阿毗达摩议论的话，你会发现呐、啊，它其实啊，有相当多共同的地方。来，同学看一看，从这个部派这个图里面呐、你有看得到什么缘故？为什么啊，这个术语有部的杂毗昙心论呐、会和南传呐、有那么多共同的地方吗？来，大家看一看这个图，OK，出来了。有地可以解释一下吗？什么缘故啊？在图中有显示，他们有那么多共同之处吗？有地看得出来吗？就是乍比端心论是说一切有部了，然后呢，我们上的南传啊，是阿毗达摩议论是安得彻同业部哦。那我们现在发现啊，师父读到哦，两个蛮多共同点哦。我们从这个图哪一个角度可以看得出它共同点的原因？他们都出自上座部吧？就是你指的是这个上座部对不对？三百年第一阶段上座，就西元前300年上座部对不对？认同的请把手拿起来。OK，正确很好哦。说同学你有教识的观念的话，你就明白哦啊，他这个共同，同学这个共同是珍贵，原因是因为啊，我们有时候啊都难免对于佛法一位啊那么多的源流很困惑的。那有时你也想，到底佛陀释迦牟尼佛当时啊是怎么想的？那么呢，通过这种叫比对学，就容易还原当时没有分裂之前的佛法。的确哈，像过往师傅在佛学院我们有一个同学学密的，久了他也发现，哎呦，密教太过多方便法门了，到底如何回归？其实我们也是鼓励你先看看阿含经看。因为越到越后期，加了太过多的方便造成了蛮困扰的所以我们这个也是个方法，通过这样比对就可以还原得到原来的啦。那南传本身，因为他们没有教史观念的话，就认定哦，我们南传所有的都是佛说的缅甸就认为阿毗达摩，泰国就认为是阿含呐，你改呀这样子了那我们有历史的观念。这个比对出来共同点的，应该当时就是佛说的了可能性非常的高。那同学，我们看一下到底我们比对了些什么东西出来？我们看一看首先呢这个是继承上面所讲的啦，小烦恼大地法就是这一些愤恨狂悭讥恼缚脑残富高害同学看了，他说为什么叫小烦恼大地？他说他们只在一部分有烦恼的心中存在，不在一切，所以叫做所以有个名词叫做小烦恼大地，看到吗？他放小烦恼，同学你看到吗？这边一看都知道全部 category under 嗔恨心的哦，看到吗？同学留意看，这里没有贪的部分在里边。全部都是嗔的如何证明呢？因为在后文里面他又开始提到了，所以第一他说一部分罢了，所以用小烦恼大地小烦恼大地那他这个名字也蛮独特，社论没有，不过他有他的漂亮之处，就是大地，这个大地是属于小烦恼这样子那这个大地在阿毗达摩通常都是用通。同学，你在旁边写，通常都是用通或者用片但是有部这边用大地它是比较 metaphora 比较 metaphora 大地比较 metaphora 好，来给我们再看一下为什么师傅刚刚这样子讲还有原因的？然后你看他说这10个里面修道中断。见道不在见道中断处那我们呢，很明显修道断了。见到不端一定是很容易，我们会推理到是不是阿毗达摩的道心跟果心，所以这个需要查证，有不跟他会有一点点区分缘整这两个问题应该查什么字典？
哦，这样子。其实好像不能也白问哈，有没有什么好差了的师傅，对不对哈？好过问 ChatGPT 哈，来我们看一下啊，见到跟修道一定会出现原因是因为这个佛光大师典是涵盖呀、这两个部分哈，修道跟见道哈。那么他说是见等下呢，他是说是修道见道不断，修道才断，所以呢，这一个的 level 哦，应该是比较低哦，那么才有可能呢，还是比较前面的位哦。我们找个巴利文比较完整，全部都是打问号的，奇怪哦，见到全部巴利文打问号的来我们看一下它等同哪一个类似是 dasana marga 看到吗呢？dasana marga 修行之阶位那同学们呢？因为大家有熟悉原点，可以直接先去看它的 references 那么呢，往下看的 references 一看，同学就是俱舍论、婆沙论这些都是典型有部的。然后我们的乍比昙心论也在，那这一些都是同一时期顺证理论。那么唯识这些都是从俱舍那边跑过来的因为他的创办人在有部出过家。所以呢，一看这个经论的来历就知道大概是和就是是我们要的东西。那么呢，我们就不看唯识因为它可能到了唯识，因为有演变。我们先看所谓的见道，他说修行之阶为于修道无学道，合称为三道看到吗？见道、修道、无学三无学道有三道，那无学很好认，无学一定是阿罗汉来的然后他讲即止于无漏智现观世谛，见照其理之修行皆为这个他的定义来的。无漏智以无漏智现观世谛。见照其理之修行之结尾，后面这边好像有点不知所云，这个蛮清楚的。同学，我们先看完他先看同学抄哪一个？他说见到以前为凡夫，OK 刚刚的原文说见到还没断，他说这个以前是凡夫，然后呢入见到以后就是圣者，所以同学他这个见到其实就是等同道心来的同学你写下。见道等同道心，因为道心之前就是凡夫。那么呢，果心见道之后才是圣人。东西你可以写一写所以见道类似道心，就是社论的道心不过他讲其实见道后更对具体之事理反复加以修习之为，看到吗？他这些是蛮抽象的词，我们怎么来解读？他说见到之后就是道心之后他说更对具体之事项什么事项所以这一个就是常困惑人的这些事项应该解读都是五蕴呢，你就容易解读了的了所以呢，同学基本上要留意就是有部它翻过来经常会有这些东西困扰人，所以你先学社论，把社论学好，你解读上会轻松的。这样子包括大乘起信论，就是大乘论都好与唯识学派，它很多东西萦回不清的，所以是我们可以用南传四阿毗达摩舆论把它清晰化它，因为这些都是同个传承下来的好，来给我们再看一看他说反复的修习就叫修道于见道合称为有学道，所以同学有学是初果、二果、三果。后面就是四果了，所以同学这样是 logic 的。他说见到见到未没断，因为初果跟有不一样，称计前的做还没有断除的所以同学是对的那同学你看一下，他这边讲他说见到还不能断除，因为呢见到是还在初果的时候还没断的。他说过呢，在修道的时候才可以断除。那么呢，它有见道后，还有修道。过后我们看一看这一个见道过后再修道这一表看一下，它是第几果？相对而言无学道，这个是最高，没有问题
OK 好，然后呢，他没有更进一步去说明到底这个见到之后啊是结果啦，所以我们可以大概 assume 嘛，没有断除的是类似是出果来的啦。说同学你造型写见到位就很明显了，就是出果道型来的，见这个所谓的见到了。它后面呢，就是开始进到是都是谈菩萨哈，我们就不去看了哦，以免制造混淆了。乍毗卢心论呢，他们那个年代是不赞成菩萨道的哦。啊，不过菩萨道当时开始流行，而且它的旋风挂起哦，基本上是不能挡啊，是不能挡。而他们呢，这个是是不能挡啊。按照英顺导师在《说切语部》里面呢说明啊，他说啊是不能挡，他们不认同。但是啊，对于佛菩萨的那一些32相啊、80种好他们还是要把它吸纳进来。所以啊，为什么上座部里面会读到诶，有32相、80种好，就有菩萨道啊？其实这个英顺导师认为是当时啊，声闻称啊抵挡不了啊。大乘的卷系，他们要把它吸纳进来啊，这样子这是一个学术的推论呢，有时候啊，没有学术推论，我们也蛮彷徨的，哎呦，都不知道怎么不怎么回事怎么他们又共通点，又两个又承认32相、80种这样所以我们是有限度的吸纳学术研究好来啊，这个就 OK 了啦。同学就写下了这所谓的见到就当是出果的道心然后他讲了，这十种心法与第六识相应，不与眼耳鼻舌中存在。那我什么缘故啊？意思就是说，眼耳鼻舌身是同学还记得吗？眼耳鼻舌身是是我们尝试用现代的科学来理解。如果说眼是在哪里升起？妙庭眼识是在哪里升起眼睛，可以再具体一点吗？阿毗达摩是很具体的，眼睛太不具体了。眼睛有瞳孔，又有眼白，又有肝大，不够具体。阿毗达摩没有那么含糊的。眼睛哪里？眼睛哪里啊？眼睛最重要的神经系统在哪里？Retina，对吧？对，就是 Retina 所以呢，他这个就非常的 logic。他说意思就是讲这一些不能够在眼耳鼻舌身意识升起，意思就是讲不能够在我们的感官那边升起，一定要在第六识。来，同学看到吗？呢眼识所以因为眼识在哪里？就在我们的 Retina 升起，然后后面也是了就是耳朵听到是耳是在耳朵这一边然后呢，鼻是舌是都在鼻子这里看到吗呢？这边是鼻是舌是在这边，必须在第六意识。那同学，第六意识的话按到现在所理解是在哪里秀艳在哪里？对在哪里现在科学第六是眼耳鼻舌身，第六在哪里？意意识现在科学在哪里？大脑。对，大脑，OK，记得是大脑是对的，因为现在师傅有看，因为现在这些佛法很普遍，也蛮多台湾的，蛮多医生他们都是佛教徒，那么有一些开始讲。他们都说是大脑来的，不过感受通常在心所以我们说我心碎了都是按着心来讲我好难过是按着心的，我们没有按着头脑的我很难过，没有这样的它原因是因为感受全部是在心脏那边 feel 到的但是就刚刚讲的认识认知功能全部在大脑。所以秀艳要有勇气说出来。哎呀，讲了很多次了啦，你还想那么久是在大脑。所以他讲简单来讲就是这一些全部在感官不出现是对的，一定是要传到去大脑才产生认知的功能，看到吗？一定要来到大脑相关的部分
才产生。所以他说，与第六识相应这十种心，哦，这是对的哦，到了大脑啊才产生的哦，它的官能的。他讲啊，这些是互相冲突，不能在一心之中同时升起哦。意思就是讲啊，同学啊，好，那他讲啊这一些哦，起了恨就不能升起，起了恨狂就不能升起，起了狂牵就不能升起啊。这个概念，阿毗达曼哪里提到？请打开第二章，翻开图表，心所你可以 share screen 就 share screen。在哪里有提到？同学尝试想一想看，所以呢，当你嫉妒，你就不会愤恨意思就是这样哦，它只可以一个时候出现一个罢了的同学看记不记得？你找出那个图表之后，然后留意它会有个句子在那边提到，那么呢就是呢OK 不大对，同学同学请找民法比丘的图表。要民法比丘才看得到，同学请找出民法比丘的图表第二章，然后呢就是我看见请找色理色理的图表，色理的图表就会告诉你嗔忌牵二座只可以升起，嗔心一定有，忌牵二座只可以出现其中一个，不能够两个同时就是忌二座这个概念呢。在那个表明显就表达出来，看谁有找到吗？找到可以 share screen 哦，民法比丘第二章，然后必须是找色理那个图，OK 可以 share screen 找到了哈。有吗？有找到吗？好，看师傅快是你们快OK，好了，它的道理其实是有了。不过图表比较快显示这样子啦，嗔心所是如此，贪心所也是啦，有邪见就不会有慢，类似是这样啦，这样民法比丘的图表不是课本哦，同学不要弄错了。好，来，同学，如果你遇到困难的话呢，就直接看荧幕啦。师傅这边找到，来，同学看一下，就在这个荧幕，同学看一下标题就是心与心所的关系它不用色理了，它是用心与心所的关系。来，同学看到吗？呢，是四不善心嗔忌牵而作那么呢，这一边它有放到三个，同学看到吗？呢，那这一边呢？它是放个符号，写三号，在嗔根心里面，因为嗔忌牵二座嗔心一定会升起的，忌牵二座三个里面呢所以其中之一，同学他有放一个星号那这个星号我们往下看，同学看到吗？那标示心所有时不升起或个别升起，所以呢，它这边给到个概念是用个别升起，所以呢，你要找到这个图，个别升起这一边，
就说明了这个称计钱而坐，只可以其中一个升起，就跟这个乍比单行论的概念是一样的。跟上的举手，你 follow 得到的，OK？玉华、元稹、UOD 啊、三三金啊，哦，都跟上哈。同学，如果你 lost 掉，对不对？过后啊，好，你可以啊，不好意思问师傅，你问同学哦，至少懂得查询，不记得没有关系。所以同学看到吗？这个观念呢，就是说，哎，有不也有，它也有，所以这两者啊，就是在早期上桌布的时候已经共同了的，只是问题是后来发展了。在这一边，侧同一部啊，就是他们只有称计钱而坐，categorize 在称里边哦，但是啊，哦，在有部这一边，它的范围就比较广了，看到吗呢？它愤恨狂千计，它把这个千呢，也放在愤这一边，然后它又加了这个缠缚高害更多项目了，这个就是啊，它跟它不一样的地方。好啊，为什么啊？它会有不一样的地方啊？哈，那它有原因的。同学，你们看一下哈，那这个有部啊，哈，他们一开头啊，分别说跟它就分开了。同学分开之后，这一边一分，这同一部哦，他们呢、啊、在公元前200年就下去 Sri Lanka 了，然后有部啊就往西北印发展了。那同学看一下啊，因此是像这些哈、哦。通常啊，好，我们都会这样子来进行解释的。来看一下哈，英顺导师啊，哈，这些必须要找做学术的研究来解释。他、啊、这个这样的区别是，第一是跟区域有关的，因为呢，一个跑去了 Sri Lanka，一去跑了西北印，因此啊，当时啊，都可能经典是用背诵的。那么呢，这个背诵底下哈、哦，他开始啊。不一样的人，他会加上个人的修行经验，然后区域不同，区域当时的风土人情文化会影响他，修行经验也会不一样。所以到处里兰刚他修的不一样啊，本来很多共同，他把它删掉或者重组，然后呢，在西北一带啊，他们又保留这样啊。过后呢，西北那个东西翻译成经典之后，玄奘大师把它取了，带回中国去了。然后这同一部这一边就传到去缅甸、斯里兰卡，阿耨罗陀是在斯里兰卡哦写这一个，所以给我传到去缅甸啊，缅甸又保留了这一个啊，到了今天 Malaysia，我们把它两边汇聚起来，哎，就看到不一样了。但是历史上对得到哦，他们有共同的观念出现哦，这些内容同学大众部是没有的啊，大众部是没，只有上座部有哦，所以是上座部的特色来的。这种这样的心理学的部分，唯识学也会有啦。好，来，同学们看一下哈，OK 哈，我都讲完了，那个地图才跑出来了哈，OK 哈，好，来，过我们再看一下哈。好啊，同学啊，接着下来我们看的哈，我们画的，然后他讲啊，同学他说啊哈，他说啊，这一些哈，善大地法、烦恼大地法等等。之间什么区别？哈，来我们看一下。他说，性质善的称为善法，性质不善的称为不善法。这个善跟不善的标准是什么啊？其实啊，在四阿毗达摩议论里面啊，是有给定义的哦。首先，第一，善跟不善是通过善根来区别，它的因呢，有无贪、无嗔、无痴的，就是善法。有贪嗔痴因的，就是不善法。然后过第二个讲法就是，精神上它是健全的，如果善法；第二，道德上不受到谴责的；然后第三，就是它会得到啊，就是善的果报，就是善法。好，OK，这个在第一章里面有，同学，请你是找一找看啊，让你去熟悉、去反思啊，《毗达摩议论》，它基本上就是一本字典来的。同学，请找出第一章。啊，第一章啊，在谈完哪里啊？在谈完呢、啊，就是就是哪里啊？我看一下先了哈，欲界、色界、无色界心的后面那边，以道德的角度，他就谈何为善，何为不善，何为唯作心，他给他下定义哈、哦，在特别个 column 哈、哦，所以找到第几页的，开麦告诉一下大家第几面哦，
来，玉华告诉大家第几面啊？在第十页。啊，第十页，很明显是就师傅讲那三个全部都出啊，来，对不对？对对。啊，对，同学找出第十面，然后做个互表啦，因为经常散不散的定义啊，大家是困扰的哦。那这一边呢是下一个定义，第十面，谁没有跟到的？翻开第十面要找到这三个定义，但是这个不够严谨，更严谨是什么呢？就是。无探音、无成音跟无迟音，这三个音在哪里呢？同学，请找《四阿毗达摩舆论》第三章《杂相之概要》音之概要。第一个啊，那个音本身就是确定它是善跟不善。第几面？同学找找看，在音之概要里面就有。音是什么？就是根 headdo，它让心稳固啊。我们的善不善的定义就从这边来去下手。有无贪无嗔无痴因，就是善法。第几面啊？对，101面是不结五。101面接我啊，同学，你有用电脑有找到的话，欢迎可以 share screen 给师傅啦。假设同学记得的话，善恶定义啊，它的 definition 就是在这两个 part 哦，你才好讲的。善恶的定义啊，经常啊，所有的宗教啊，不一样的人都有不一样的观感，会莫衷一是的，所以我们一定要找回啊，这是阿毗达摩的定义了哦。啊，同学啊，在说一些有部的课程啊，他也讲得蛮清楚，我也蛮认同啊。其实真正住持正法必须靠阿毗达摩，不可以靠本生谈的故事。所以阿毗达摩的论师都有讲，他说本生谈的故事可以正确。可以不正确哦，因为它是很多传说在里边哦，很多故事，我们不可能用故事啊，来界定一切。就像啊，我们一定要跟随宪法啊，宪法是最高权威，那么宪法一定是很 boring、很教条式、很 detail 的啊，一样，阿毗达摩就是这样。所以真正住持正法要靠阿毗达摩他来统一大家的认知跟定义这样子。这东西一定要有这个认知在哦，不过当然呢如果你是那种禅宗啊，或者是喜欢讲故事的啊，你会说未必，当然未必。不过他们的情况一定是乱七八糟的，因为大家都有大家的诠释嘛，对不对？我们这边就很严谨，就跟他就是了的，这样好。来，同学，我们再看一看，这一边就有好，过我们再看一下善跟不善的定义。过他讲啊。如果不能够善恶为加以标为标准的话，称为无忌。同学，这一个啊，无忌的定义跟色阿毗达摩议论一样不一样？同学找一找看，刚刚那一边善的定义、不善的定义、无忌的定义，读一读无忌的定义，南传色阿毗达摩议论跟这一边一样不一样？你不能够标定它是善恶，就叫无忌，对不对？你确定了的就可以举手了。玉华第几面？师傅刚才就是第十页哦，讲OK，四个。同学，会到去十一面，找出无忌这个心，看看它的定义。对不对啊？有时可以 share screen 嘛？没关系，我帮忙找一找让同学找不到，同学可以直接看呢。
好，来，同学可以看看荧幕的部分呐，哈，有个同学可能很累了，哈，还要同学这样来找去，哈，来，我们看一下，就是五记星是在这里啦，可以看一下，嗯，善行不善行，那同学看到没有？这边有一个是果报星，他说善业不善业的果报，然后呢，过后啊，这边有提到就是看到吗？那五记在这里。何为无忌啊？他说无忌就是这一个。同学，请你如果找不到，请读这一句。这一句呀，读了之后，它跟这一句的定义一样不一样？他是说何为无忌？你看，无忌什么？不能以善恶为标准。同学，你读了有答案的话，可以投了。一号是一样的，二号是不一样的哦。同学看这里的五句，他说是。果报星、为作星两者皆非善非不善，所以是无忌。然后呢，这边他说不能以善恶为标准区分的，就是无忌。一样的，投一号，同学。一样的，投一号。OK，是了当然一号，我都不给你选了。你这个投一号，所以一样咯。哎，你们可能太累了哦，大家没有什么积极的反应。同学，如果我不这样子逼你读啊，你不会读的，对不对？你犯了数，又是一个教育到个点哦，所以我一定要拉回阿毗达摩给你再重读这样哦。哎，我的巴利文没有那么好啊，真的，我的巴利文啊已经去到太空了啊，我还在地球啊，他没有像师傅这样重复再拉回来没有？他已经去了月球啊。我还在地球，哎呦，有巴来追呀！巴利文一样的，你要重复再重复啊，不然你啊根本都跟不到的哦。来，同学，我们就快速点哦。来，这边在讲什么？我们看一看啊，同学哈。这边他说啊，无记法中啊，有些可以遮隐圣道升起。他说这个无记法里面呢，有些会让到你的圣道不可以升起。如果啊圣道不能升起啊，让你的道心果心没办法升起。就叫做隐没无忌啊，他给个名号了哦。过啊不会障碍圣道的，就叫做不隐没无忌啊。同学，意思就是说啊，果报星跟唯作星应该就是唯作星里面，果报星里面有一些会妨碍圣道，一些会不妨碍圣道哦。果报星啊，阿毗达玛会妨碍圣道，不妨碍圣道，唯作星啊，阿毗达玛没有这个概念。所以同学，这个是蛮独特的，请在这边你画一个星星，这是有不独特的概念来的，就是果报星，有些会妨碍圣道，有些不妨碍的哦。南传萨比达摩耶论没有这个概念哦，这样子哦。好，来给我们再看一看哦，他有讲，他说善大地法中只有善法，对了说同学啊，就像通一切美心，只有善法。烦恼大地法有两种，同学，烦恼里面一种是不善法，没有问题；一种是隐没无忌法隐没无忌法。然后他说不善大地法只有不善法这样子所以他说，如果是说这个属于烦恼大地的话，有两种，不善大地的话就只有不善法后他讲小烦恼大地法里面狂、惨、高三者有两种，一者是不善，一者是隐没无忌。来，同学看一下先了这边他说这边一个不善法，另外一个是隐没无
记哈，哎，以目记啊哈，就是阿毗达妈，南传阿毗达妈没有这样子的定义，以目无记的哈。来，我们看看佛光大辞典怎么讲哈，这些查这里哈，啊，以目无记，BIEH，BIEH，以目无记哈。好，来我们看一看哦，avia kata 或者 abia kata 哦，让我们看一下隐没无际，有复无际，有无复无际哈，然后通果 OK 哈，隐没无际哈，你先哈，无际啊，有了有了，陈氏论卷八称隐没无际性烦恼为无际哈。OK，但是他没有讲的更深一层哦，隐没无际哈，来看一下，也是阿比亚嘎达哈，OK 哈，隐没无际哦，这个啊，通常啊，看到你都晕倒啊哈，那我们看一下有复无际哈，隐没无际啊，来看一下先啊，这里了哈，哦，他后面这边呢，称隐没无际性烦恼。为无际哈，隐没无际心烦恼同学他没有给定义哦哈，称为无际哈，很简单的隐没，就说这个无际烦恼本身会隐藏起来的咯，字面就已经解释到了啦，OK，我看有没有更明确的定义哈，无复无际啊，这个我比较熟悉了哈，隐没无际哈。还是比较少听哈，好啊，就顾名思义了，把它隐没起来的无迹了哈。好，过我们再看一下哈，啊，就这样子哈，就这样子就区分开了哈。他没有啊，对他更进一步详细的说明了。好，看一下哈，这一边呢，就是原点在前面呢，同学，我们去追溯一下原点呢。看到原点是怎么样念的哈，这里了哈，那随善法善不善无记性，去生啊，没有更多的内容啊，同学，蛮简单的啦，这样就过了了哈，就没有再提了啦好，大致上是这样哈，来我们再往下一层啊，这里是原就看一下。我们先读白话文先哦，哎，等下呢，原点哦，相应啊，这个我们读过了的，看一下啊，OK，这边好，来有请啊，就是细斟读一读这里哈，就是于饶益不饶益哈。宜饶不饶益。应做不做，非做反做，随和其身，名为念。宜可遇，不可遇。应做不做，非做反做，愤和戏身，名为恨。为妻匹故，现成事，相名为正。宜财反。细浊名为奸，宜他利。啊，师傅，太小的字了，我看不到。哎呀，难怪了，你频频啊读错字，哎呀，错字读错不少啊。来，找个眼力比较好的珊珊啊，她有戴眼镜，她眼力比较好。来，OK，好，珊珊读了好，珊珊，这个其实啊都已经是，不是，照照读了好。我们要 feel 一下它的文言文哈，宜饶益不饶益，有请。于饶益不饶益，应作不作，非作反作，嗔相继生，名为忿。于可遇不可遇，应作不作，非作反作，忿相续生，名为恨。为妻匹故，现成事，相名为狂。于财法。昔浊名为奸，于他利养共净名誉功德，不忍心
计，名为计。物于是会，所欲是乖。思维心热，名为恼。腹胀自信，趋顺时宜，名为陷。名为名利故，自引过恶，名为富。于他信足财富设立犯行，持戒智慧正业心自举持，名为高。于逼他名为害。此时法说小烦恼大谛，普通有故，修道断，非见道断，在异地，非五识，非一心俱生，各行异故，有一则无二。问大帝：善大帝、烦恼大帝、不善大帝、小烦恼大帝何差别？答：大帝四种，善、不善、隐没无际、无隐没无际。善大帝为善，烦恼大帝二种，不善即隐没无际，不善大帝为不善，小烦恼大帝中黄、现、高二种。不善即隐没无际，于一向不善。OK，好，感谢哦。这个啊，三三念复常了，我们讲复常之性哦，这样子哦，可以看一下哦，我们真的够小，同学，关键字是相续生呢，哦，上次讲过了的哦，这个是很漂亮，同学哦。与财法细浊哦，很漂亮哦，名为钱哦。不忍心计名为嫉哦，嫉妒哦。同学，这个漂亮，夫常之性取顺时宜，名为惨哦，这样子。啊，同学，这个漂亮，看到吗？为名利故，自引过恶，名为富哦。因为名利啊，哦，富藏起来哦。啊，这个读过，不过我们要它的文言文哦。啊，同学，心自举持，名为高。OK，好，是。不过我觉得啊，如果是中国跟台湾呢，哦，他们的 level 是有。同学可以，谁可以回答？现在的小学的中文程度是不是开始要到这个出现这个状态，对不对？他们说现在小学的中文很难，难过我们了，他们的华文，真的有到这样的程度吗？还是中学才到这样的程度？竞标，现在的有到我们这样的程度吗？没有，这个是中学的程度。不过中学。现在的小学的文章是很长哦，是不是读中会出现很多这些文言文？读中的水准就可以到我们这个程度，对不对？哦，这样哦，所以读中不可以灭亡啊！这样的话，我的汉语系课程才可以继续跑啊！所以一定要找初中生来读啊，高中生可以读吗？SPM 的中文可以到我们这个程度吗其实？SPM 也可以，其实也可以，也可以哈，是不过哈，比较难，比较辛苦，可能。比较辛苦啊，STPM 就没问题了，好，这样哈。好了，这个只是 appreciate 中文罢了啦。OK，好，然后这些注释就不大需要读了，但大体上它就已经隐藏在里边了。好，OK，好，我们来，我们今天就是一些新的译文的部分。哦，有啊，同学，他有 definition 隐没无际，我看一下先啊，烦恼修道啊，有了，他这边有，好，然后看一下修道位行为三道之一啊，有不将修行的。阶位哈，啊，同学可以画一画哈，修道位啊，这个是有部哈，有部把修行分为见道、修道跟无学道三种，OK 啦哦，啊，众生或业有，只要认识佛教真理即可断除，
同学留意啊，这种认识佛教真理啊，其实就是见到涅槃呐、啊，哦啊这样的用啊，有些认为就是通过读佛学就可以读到会断掉这样，会有这样的误会的，用这样子的真理哦。在烦恼的端处里面留意啊，有不有分见惑、思惑的业啦？哦，有分见思二惑哦，就是惑业来的，他用惑业哈，惑业要进一步认识四谛。同学留意这个认识哈，以为也是会是读佛学这样，他不是，这个一定是通过观禅来认识四谛。同学写一写，通过观禅来认识哦。所以，一位学子没有禅修，他这样子的翻译啊，是有一定的好处，不过就不够精准了，看到吗？一切惑业都尽，就是叫无学位啊。所以，这个一切惑业都尽啊，就是我们所谓的五上分阶跟五下分阶尽了，就叫做无学位啊。玉华，你的佛学考试啊？偏向啊，这个有部的还是偏向南传阿毗达玛的？他考到这些这样的名相，偏哪一个？师傅他有他自己的课本呢。他的课本应该也是背诵这些佛经嘛，对不对？我知道我是自己读的了，不是上那些课的，所以我那个时候是没有上这一种课啊，我也不知道它的内容是什么，只是去读就是了。不，他的 terminology 啊，跟有部的不像。你这不是考全国考试第一名吗？哈，谁讲我第一名是是我啊，第二名？不大像，是不是玉华？就去佛不学考像，试不大像，不那像，不像也不像阿毗达嘛？不是，怎么可就能？是一般他讲到很浅的，很没浅有一个啊。很，没有个很明显、很具体的那个，是说他的 definition。定义啊，对，哦，是了是了，就是变到他这样才可以补齐啊，因为我们这种已经是 high level study，一定要回去原点的词了的了。那么原点又有区分啊，南传跟北传的阿毗达玛了哈，是了是了，好，他为了要方便哦，来，同学们坏话有复跟无复无忌啊，隐没无忌啦，同学好，哦，OK，原来就是隐没就是有复无忌来的，哎呀，这样我就知道了啦。就比较容易了来，我们看一下隐没无际哦，隐没无际就是有复无际来的，不善法自性累劣，难以实践故称为无际哦，这样就对了啦。它的无际啊，还包括一个定义啊，就是不善法。所以他的无忌啊，跟阿毗达玛南传的不一样。同学这一边心里画一个记号，这个定义是有部独特的定义来的。因为啊，如果是在阿毗达玛南传是阿毗达摩耶论，对不对？他的无忌啊，不会是不善法，无忌唯有唯作跟果报行，而这里的无忌可以包含不善法哦，同学哦，OK 哦，又因其本为不善法。如果是不善的话，就可以复产生道。所以为什么啊，他的无忌可以复产生道？原因是因为他的啊无忌包括不善法，但是是阿毗达摩耶论是没有包括不善法的，所以他的无忌是不会复产生道的哈。OK 啊，故称有复就有莫就，不隐没无忌即无复无忌。OK 好，所以这个如果无复无忌的话，基本上自性磊落，然后非善恶，所以呢，我们就称为无复无忌。所以它无复无忌本身是非善恶。同学啊，无复无忌啊，写一写，在南传等同果报行。等同果报行，我看这些呢，这个是不墨，这些同学哈，不墨，非善非恶，自性磊落，哦，唯作行来的同学，无复无忌这个是这一个啊，无复无忌是唯作行了，
写下等同是阿比达摩议论的伪作性啊，这个哈无父无妻是伪作性，为什么我放伪作？自信磊落的关系，伪作性啊，那种啊，五门转向啊，一门转向就是自信磊落的啊。OK 哈，好，同学啊，剩下OK 哈，好，同学啊，这一个 part 啊，哈，跟社论的那个 part 综合起来哈，你觉得是有点抹杀啥的？举手一下，你觉得不完全清楚的。陈玉兰还有谁？OK，竞标。好，同学，我在这里听。OK，我这里就听。同学，让你这一个 part 重读，然后呢，那个社论的 part 重读，读完了之后就完成功课。读完了还是不清楚的，你就放 C 了；你很清楚的就放 A 了，一半一半就 B 了。OK，好。好，给时间你们读了，如果不给时间的话，你是不读的，你翻课本就明天到明天，所以给你15分钟，不能够偷懒啊，一定要读哦，这样的话你才可以pick up 得到哦，所以同学就这两个 part 就把这个有父无妻、无父无妻跟男权社比他们舆论的把它搞懂它哦，因为我已经贯穿了了，好，这样吧，好，我们来同学我们进行回向哈，开麦，请合掌。